你别烦。我烦？不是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什么来着？我叫郑浩。郑浩。我叫郑浩啊。你这出了这么多汗呢？明白了，那你是看到我紧张了？没。加油啊！我梅丽四射。脱口秀没你不行。谢谢云哥，真叫一个棒。喜欢人家吧？没，下次都看出来了。人家不一定能看得上我。你俩连梗都烂得珠联璧合。乐成这样，你真表白吧？汉言，哎，正好叫你。其实我想问你，你愿不愿意跟我一起用段子对抗这个不完美的世界？你是想跟我一起演漫才吗？刚好我特别会吐槽，刚好你可以装傻。我啊？其实你也不用装，你是真的有点傻。我不傻，我圆周率能背到小数点后面27位。那看来咱俩还挺合适的。你也能背到27位。3.1415926，其实我也喜欢你，也是7位。其实我也喜欢你。我知道。